距离2012奥林匹克运动会开幕还有一年，但是主办城市伦敦早就开始加紧建设，整个城市的天际线看起来都不一样了。长远来看，奥运对于主办城市会造成巨大的影响。现在，伦敦对于奥运会寄予厚望，希望通过举办奥运给古老的城市带来新的活力。三年前，曾经举办了上一届奥运的北京市就发生了深刻的变化。当年，世界的目光曾经集中在这里，这就是传说中的鸟巢体育场——北京奥运会的场地。这是一个梦想成真的地方，这里有北京民众的美好回忆。三年后的现在，还是人潮不断。是我们一个盛会，也是我们国家繁荣昌盛的一个象征，我会永远记住。体育场周围的巨型屏幕上播放着奥运精彩片段，盛大的开幕式点燃圣火，当然还有表现非凡的运动员。The Olympics brings you everything, you know, there's great passion, there's great tragedy, there's a real sense that the world comes together. Tracy Holmes 是中国中央电视台的体育主播，他曾经为不同的国际电视网报道了九个奥运会，包括冬季奥运。他正在攻读博士学位，钻研奥运与政治。When people talk about politics and sport not mixing, well, I think they don't understand the Olympic Games. It's all about politics, and it's all about making changes in a country. 他说，中国的奥运会是一个政治表态，同一个世界，同一个梦想，这是京奥的官方口号，也表明这将是中国的世界，一个新兴的大国正在崛起。京奥的费用，官方说法是150亿美元。真正花的钱其实三倍不止，是个昂贵的公关活动。There were lots of negative images surrounding Beijing and China before 2008, and now when you look at the images that are shown, it's of modern cities, it's of new infrastructure, it's of winning and glory and power. 高鑫是体育营销的本科毕业生，他听说了所谓的绿色奥运，看到了商机无限。他成立一家灌溉公司，签妥合同，灌溉奥林匹克园区和场馆，赚了一大笔钱，接近3000万人民币。那么，整个工程的付款条件也。他的生意现在遍布整个中国，他的公司每年赚进数百万美元。所有为北京奥运打造的场馆，现在仍然得到充分的利用。鸟巢体育场成了热门旅游景点，水立方被改造成水上公园，吸引人潮不断。三年已经过去了，中国的实力和影响还在不断扩大。2008年，中国选手在北京奥运包办了最多奖牌。太棒了，全部挂上吧，全部挂上吧。但在这所有的荣耀之外，还是留下了一个痛苦的遗憾。中国的骄傲，当时的世界和奥运会卫冕冠军刘翔，因为受伤临场退出了比赛。他痛苦的表情仍然留在体育场上。这是中国还没实现的一个梦想，刘翔要在伦敦奥运拿回他在北京奥运没有拿到的金牌。重温一下这个赛场，我好像看到刘翔在奔，但是刘翔没奔，虽然没奔，但是等于奔了一样。因此，三年前的北京奥运，当时盛大的场面，至今仍然让北京民众回味无穷。圣火已经从北京传递到伦敦，明年此时，我们且看伦敦奥运，然后再过四年以后，人们又会再来讨论奥运对伦敦的影响。